我的妈！兄弟收工了，兄弟。收工去，也有你去。你看天气下雨啊，今天沙鞋不太景气啊。收工喽，兄弟们。一个人，小孩也是的，想吃什么你买什么。Đó là mì xào gì á? Xào gì? Lọt xoay, thế thì đu lên, đu bánh. 那土灵来怎么做啊？那个字不是多多的吗？这个最小，多少钱一斤啊15块钱。大不？要上面有上面，这够不了。老板衣服都湿了。30块给你们来，30块啊，30块，31啊，啊，30块的。老板那么好啊！我拿沙菜来搞的不？不骗你啊，不用买青菜了，吃不完。一个菜得了，一个菜得了。下雨还出来玩？下雨你们鞋子都湿完了，上头。妈妈洗脚。慢点，哎呀，你搞。还有这样。是啊，不要吃辣条，走回去。它是鸡蛋辣条。那这个呢？不回收啊？坐前面。那有2个的分。不要摔下来就哭。那你们干嘛？你叫啊不？穿得闪湿湿的阿弟啊，谁帮你穿的衣服？啊，谁帮你穿的衣服？我告诉你，那摔下来你了，真的嘴角。你煮菜去，兄弟，你蹲我门口干嘛？这个视频什么情况，兄弟？啊，你看怎么全部都是大拇指啊？评论区清一色啊，难道？啥都没有，全部都是大拇指，300个评论，我服了啦！啊，赶紧去煎个粽子给我吃，肚子饿了。找个今晚弄个那个沙鱼给你。啊，天天去刷谁那个风吹的，我脸好痛。今晚给你一点润滑油就得了。你傻哼哼的，你懂吗？你今天安排这个沙菜。你看又楼大哥的衣服穿了服了。没有衣服穿没有办法。现在等下待会我大哥看到了，又说我偷了衣服穿。那谁让你说还穿啊？穿还不给人家知道啊？他都洗干净了。鱼你不洗你自己吃哦，这种鲢鱼那么恶心的不洗。水库鱼。你看那个垃圾袋也不套到袋子里面来，等一下，我感觉你真的是爱干净的不行啊，都是给人家帮你擦屁股的。有时候我不是帮你擦，帮你擦的时候你又不说一样。什么东西漏下来？哎呀，这样像你。怎么会这么恶心啊？等下你看嘛，有多恶心，等下又有多好吃。热锅烧热的，哪里不热滑哪里。再冷油。这个煮这个榨菜鱼还不是跟我学的？啥都是跟你学的。还有那个皱纹菜，夹子在你，当天在你脸上都要刮一刮一下。等下就把它还有一半没放起来，兄弟。那么多，我得把它叫完了。焖了40分钟，趁着焖鱼的时间，搞这个粽子。这个肉多的，这个搞得完吗？那早还不吃啊？哦，这个肉多的呢。真的不？哦，都是。来了。哦，这个蛋熟了没有？简简单单，又一餐，恩恩爱爱，1年又1年。这谁跟你恩爱呀？哇，都是肉啊！这个是嘎嘎香，大的摆中间，小的摆旁边。有没去的吗？哦，干干的。有。可以，不错。来，简简按这里。简简单单又一餐呢。恩恩爱爱，1年又1年，兄弟呢，搞进去，放进去。你晚上吃饭了没有？没有。来，再来一块。弟弟。来。我不要吃那个，太咸了。而且米饭。把脚放下来。
先放下，先吃晚饭的拿手机。我不看，这个是我的手机，我要剪视频，放下来。我放在这里。嗯，你今天去发现了，我不带我去。下雨呀、你想去淋雨呀、跟你爸爸一样啊，两父子一起去刷。把脚放下来。你把脚放下来，两个，哎，两个都是一样。人家小小雨而已，小小雨的要感冒了怎么办？感冒了就科学道理，科学道理，感冒了穿100个衣服。快点吃吧。下次不下雨我再带你去，你要去帮爸爸干活啊。我在看别的，我在旁边看喊过来杀谁喽，是不是？播啦，直播了呢，夹这个要吃榨菜吗呢？是不是榨菜？夹，直接拌嘴巴。